仔这个水已经是有够欠咯，但是偏偏台中的福田二街甲光明路口水管崩破。 民众透早6点出门要来上班，看到规条大路拢是水，咧车辆来到过，阁会喷水花，吊水就监视器，讲天也未光4点外就开始来漏水。自来水公司是8点外开始来抢修，这个钟已经漏4点钟了。民众话讲，实在真怕算。漏水啊！ 道路边一个坑一直喷水出来，大路规个澹漉漉，车驶过水果会喷起来。即马都已经真欠水啊，互民众看甲真气，阁无奈。差不多5、6公分的那个高度了。我们做事的都没有水的话，也没有办法工作啊。卖菜头家讲，因拢真欠水，想到水道水管线变开，很足惊无水的。对面的机械厂嘛真紧张。工厂也是需要一些用水啊，这样漏实在是太可惜了。 民众调监视器来看，水管崩溃时间发生伫咧半暝4点44分，直到大家上班才发现已经是6点外。水道水公司派人来修理，是伫咧8点33分，漏水漏4点钟。当地里长讲，半个月前一个路口的管线也崩溃漏水。连续2个地方都在漏水的话，是否是那个管路比较老旧？水道水公司来到现场，讲这摆管线破去，是因为。 可能是长期受到车子的碾压，那导致说这个管线漏水。漏水4点钟，敢有牵到修理时间？水道水公司讲，人员在移动的时候会比较慢，因为大家都在上班的途中。在咧欠水啊，即马管线个破去，互大家拢感觉真讨这水。